别会，别乱叫！伪造！高长，其实并非。咱又搁见面啦，哈！高长，你也袂记我这个高长。当年我为着帮助蔡婚姻老爸，该共同设立酒市企业，尾后我退休了，将事业交我的囝坤山。蔡阮的老爸过身了，你既然无带念到一切证明，将昆山赶出酒市企业。当年的情况，当年蔡阮的老爸千挑万选，因为你是在地级别的青年，所以就挑选你做伊的囝婿。想袂到你竟然人民受心，唯独输你连一点点啊亲情的证明伊都无讲。本来我是带念在阮恁老爸的份上，我要追究这件代志。所以才冤家不问世间。如今我的后生互你害死，我这个错老爸人敢会咧放点点无管？今日我会倒转来，是为着要来处理过往的一切恩恩怨怨、是是非非。你对昆山有愧，我有帮你说。高长，这么多年来，碧川已经知影唔对啊，伊嘛是有尽办法要弥补啊。弥补？是安怎弥补啊？害死我的囝叫做弥补者？高长，我知影即摆安怎讲，你拢袂原谅我。有任何不满，会当做你对我来，我愿意承担。也毋过顶一代恩怨，无应该影响到下一代。明辉甲阿强真无简单，才有今仔日这样圆满结局。你无应该破坏。你无够资格同我讲这话。为着我就好所决定的代志，无人有这条甲我阻止。段碧川、林秀美，恁渐渐啊看我都对付你。阿弟，你来找出一个阿公，伊敢真正是你阿公？对啊，苗辉啊，你哪会无缘无故哦，撇出一个阿公出来啦？阿弟，阮妈以前捌甲我讲过，我有一个阿公，拄则阿姨甲姨丈嘛已经证实啊，而且阮妈妈伫批顶悬嘛已经证明这个代志。咱这无简单，才克服困难结婚，本来了准会用幸福过一世啦。谁知影即马连恁阿公也出来阻止咱结婚啊！阿弟，我毋知影是安怎会发生这款的代志，啊，不过你做你放心，
就算讲伊是我的阿公，嘛无法度阻止我想要娶你的决心。不过是爱我安怎相信你？顶一摆要结婚之前，你讲婚礼要延期，这一摆结婚是有人出来阻止。就算讲伊是你的阿公，你嘛应该甲婚礼完成。阿婷，阿婷，阿婷。爸，阿姨，爸，阿姨，现在明辉阿公要反对明辉娶阿婷，因为阿公叫做黄兆虎，这边专工由日本回来，就是要替昆山报仇的。替昆山报仇。啊，昆山是去互海哥甲伊江金泉害死的，甲阮阿婷有啥物关系啊？伫咧婚礼上，伊迄个阻止明辉甲阿婷的婚礼，你敢知阮阿婷是有偌伤心呢？阿姊，我这个姑丈哦，伊的个性真固执，伊若认定的代志是绝对袂改变的。虽然讲昆山的死，海哥甲金泉爱负责任，不过伊认为是要穿先对不起昆山在身，然后搁去互秋美利用昆山，刁难昆山，所以即马对秋美足无谅解。好惊我这个姑丈的个性，以后咱的日子会真歹过。这个代志吼，讲起来都有够离谱啦。伊无谅解秋美，迄是因兜代志了。嘛袂当讲雅婷就是秋美以前的小姑啊，就阻止因的婚礼，这对雅婷来讲吼，足无公平啦。拢是我唔好啦，是我去连累着大家，嘛去害着雅婷。现在即摆文华甲秋美都已经离婚啊，啊，阮阿婷都还阁去担秋美较早的罪过。真是人伫咧讲啦，娶唔着某吼，一世人都艰苦。本来打算讲，雅婷甲明辉的婚事会当就安尼定落来，想袂到这个代志遮尔啊拖磨，即马搁要延啊！我想，雅婷一定真痛苦。雅婷真正足可怜的，一摆搁一摆打击，我真正足烦恼，伊会袂堪。咱一定要加陪伴伊，加靠抗伊，唔通互伊想袂开。秋哥，这就是咱两个人的一面镜。你想看嘛？这多年来，雅婷爱着明辉，明辉嘛爱着雅婷。虽然中有一寡波折，也毋过因为明辉无好好珍惜家己身边的幸福，所以才会变甲安尼。秋哥，咱赶紧结婚好无？你的心若是不肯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。你的人，若是要是我，会是我一生的遗憾。秋哥，咱赶紧结婚好无？我知影你的心意，我想你嘛应该了解我对你的感情。安尼唔就够啊？是安怎一定需要迄张结婚证书呢？我知影，你会安尼想，又果是为着秋美。也毋过我已经甲你讲过啊，我甲伊无可能搁结婚的，无毋对。我无婚姻嘛，无怪伊。也毋过，
之间已经无感情啊，因为伊毋是我最爱的人。卡数勉强为着小芬，勉强两个人来生活做伙，安尼对伊对我拢是一种折磨，知无？恁两个拢结婚遮尔啊侪年啊，而且嘛是安尼过落去，我实在无希望恁因为我就来分开。唔对，你唔对，我本来就是要分开的。卡数若毋是因为小芬，阮两个早就分开啊，莫阁苦劝我。已经真暗啊，咱应该休困啊，你用爱出去啊？就，若毋是因为手机，咱两个早就是正式夫妻啊。互我留落来好无？袂用紧啦。为什么？敢讲你无爱我？我讲袂用紧就袂用紧，你先出去啦。我要留落来，就。是嘞啦，你不要伫遮啦，你先出去啦。小玲，困了未？爸爸，你是不是要来遮讲故事给我听？爸爸要来陪你做伙困啊，好不？爸爸，你不是要跟妈妈做伙困？别来，爸爸妈妈拢困伫咧做伙，是安那？你要来遮陪我困？妈妈。爸爸，你是不是叫我家己一个人困会惊？所以你这要来遮陪我困？爸爸，我甲你讲哦，我已经大汉啦，你去陪妈妈困就好啊啦。你是毋是希望爸爸会当陪你做伙困？对啊，不过迄是以前，即摆妈妈回来啊，也困伫妈妈遐啊。爸爸，你紧去啦，你紧出去啦，你紧去。爸爸，我会乖乖困，唔免你烦恼。爸爸，你去妈妈遐，你紧去啦，爸爸，你紧去。好了。爸爸，晚安。晚安。遮尔多年来，我一直困伫咧遮，都是为着有一天我等秋哥回来，阮阿母会当团圆。也不过，即摆秋哥回来，我所共款都还阁困伫遮。假使秋美的代志一天都无解决，我看秋哥是一天都无可能甲我回后较早的生活。小芬。是安怎？爸爸，我想妈妈，我一直做梦，我就惊。唔免惊，迄毋是真实的，迄是做梦啊。爸爸，妈妈为什么要离开我？妈妈为什么袂跟咱斗阵大？爸爸，我想妈妈，之前我要困的时阵，妈妈拢会讲故事给我听，搁有唱歌，搁陪我困。即马妈妈无伫咧我的身躯边，我足孤单的嘛，足惊的。好了，那你爸爸讲故事给你听，陪你困，好无？好，安尼我就唔惊。不过我嘛是足想妈妈的。好啊，紧困啊，好。爸爸，你去找妈妈回来好不？
妈妈真是就想你啊。虽然妈妈知影，我即摆专心伫工作上，我嘛知影，你有恁爸爸佮秋玉阿姨伫照顾你，啊，毋过我就是控制袂掉，我真是就想你的。喂，妈妈，我喜欢小芬了，妈妈。小芬，妈妈嘛就想你啊，遐晚，你哪袂困？我想你，一直想你啊。小芬，你爱乖，你已经大汉啦，爱坚强，家己乖乖啊困，知无？妈妈，你怎么陪我了？妈妈。小芬，妈妈无闲，搁再讲，你有爸爸甲秋玉阿姨陪你，照顾你，嘛是同款啊。我赶快了，妈妈，你真爱陪我了，妈妈。小芬，你爱做一个乖宝宝哦。等到礼拜妈妈有闲的时阵，妈妈就去看你，好无？你爱乖，爱听话，知影无？妈妈，你今晚就真爱陪我了，妈妈。小芬，莫搁讲啊，紧去困吼。妈妈。小芬，乖，紧去困哦，乖吼，晚安。妈妈，妈妈。好，拜托。小芬，毋是妈妈心肝凶，妈妈真是有不着伊的苦衷。袂会啊，但是继续安尼落去嘛，毋是办法啦。你敢无要找家庭搁讲一下？我昨暗想了足久，想了足详细，我决定，我袂安尼做。我安怎讲，妈妈甲阿公是我唯一的亲人，假使我的婚礼，我的亲人无倒来参加，我会遗憾一世人。会会啊，你的意思是讲，你若讲若无要答应，你就无要跟家庭结婚了。你的心若是不肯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你的人。若是要你是我，你是我，一生的依靠。你的意思是讲，你若讲若无要答应，你就无要跟家庭结婚了。你若真是安尼做吼，你就对迄家庭，对家庭做不公平，你知影？郑姐，我安尼做嘛是不得已的。阿公已经老啊，刚讲阿公也医生，而且我毋是无愿意跟阿婷结婚，我希望阿婷花淡薄仔时间，阿公了解阿婷是一个真善良、真贤惠的查某囡仔。到伊的时阵，我跟阿婷才来结婚。毋是真好咧。会啊，听我顶来讲真歹溜了着。妈，歹势啦，互你等遐尼久。我上班你要陪我啊，无你豆豆食，我先来去。秋米，你是安那啦？千金小姐，董事长做了管事的事。啊，传一个早两就安尼，敢袂输开手的。妈，歹势啦，我去客扫手去扫扫的。我来开。
阿姨，秋美，阿姊，哎呦，别传彩云，阿七你搞早，来，吃这啦。阿姊，秋美是安怎了？传一个早顿吼，我就弄破啦。可能之前住伫恁遐，安尼娇生惯养惯死，做啥物代志哦，拢爱粗心大意啦。我即马哦，都爱豆豆甲伊教。秋美啊，啊时间差不多啊，是不是应该去上班啊？啊，是啦，春的吼，我来整理就好啊。免啦，我已经送好啊。我即马随准备去上班。姐啊，彩云啊，你伫烦恼讲阿婷心情无好，透早就吵讲嘛，要来你遮看阿婷。阿婷哦，自从倒来了后，我就拢关喺房间仔内，拢唔肯出来，连食饭嘛无呢。这是难免的啦。阿婷的婚事哦，一直遮尔咧无顺利，心情一定歹啊。咱哦都爱加个安慰。阿峰，这是几件，请你马上处理。秋美，物件送唔掉去啊？送唔着，哪会啊？你听我讲的，这送业务部。哎，啊你这个秘书是安怎做的哈？这明明是普通的公告单，你甲当作寄片咧送？啊，是嘞啦，可能是我早起出门的时阵伤赶紧，就摕唔着的。摕唔着，你是挑过摕唔着，对唔对？副总诶，我唔是挑故意的，我只是。还有一个理由，秋美，你唔通靠这恁这个秋局，伫咧遮做总经理，你著凊彩黑白乱来哦。我甲你讲，你若做唔到代志，我这个副总照常给你开除。是啦，我随你处理。小代志就做袂好势，你有在就做什么大代志？好啊，无了代志出去。是，我会说你的。爆鸟吃完 ，yes。各位小朋友早。好，当恁考试的成绩已经出来啊哦，啊，等下老师会甲恁考卷发落去。啊，毋过即马呢，咱要来申报恁的中等和前3名的同学。啊，这边考试第1名的是陈小玲，来，小玲上来领奖。来，大家来一个小玲泡巴姐。好，小玲请回座。今摆呢来看第2名，第2名是孙小豪，来，小豪上来领奖。老师谢谢。好，小豪请回座，大家给小豪泡巴姐。好，那第3名是周小丽，来，小丽上来领奖。阿芳，你伫想啥？你是毋是到底想你的妈妈？姐姐，你考试考到全班第1名，我拢无考到名，我感觉足见笑。小峰，无要紧啊，以后你要考试之前，咱2个做伙温习功课。常常要考试的时阵，妈妈拢会帮我复习功课。即摆妈妈无伫的，我的功课唔才会退步。我最想伊的，伊无伫的，无人陪我困，无人讲故事给我听。那安尼以后你要困时阵，直接讲故事你听好无？姐姐，妈妈是毋是像因讲的歹查某？对啊，你妈妈就歹查某啊！你别乱讲话，我无乱讲话啊！我妈妈是歹查某，你是我妈妈，我妈妈是歹查某，你是我妈妈，我怕查某，我
会甲你爸爸妈妈讲。文华，文华，你看一下。你是安怎？看起来就忝的。秋如，你到底我等到什么时阵，才袂搁我困伫厨房？都惨像昨暗，我本来是要去陪小玲困的，结果伊直赶我出来，爱我去甲你困。当我等到厨房，小芬搁一直哭，伫我甲烧好以后，天就直要光啊，我真正无啥困。歹势啊，厨房的碰椅较无舒适，你一定无困好。莫搁记错我，咱结婚好无？这昨昏讲过啊，你无去食。你这份公文。你的心若是不肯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。你的人是我，你是我，一生的依靠。你这份公文。我应该爱先问问的，我连才过来好啊。秋碧，你要紧啊！你伫文华妈妈遐，跟我有关系无？妈妈伊对我真好，啥物拢唔肯互我做，我住伫遐就当甲家己厝内同款。安尼真好。我昨昏听爸爸甲阿姨讲着明辉阿公，伊拢真紧张，因真惊明辉阿公是针对你来的，所以你才较细致的尽量撇开伊。撇开伊，我是要安怎想撇？敢讲我唔免出门，唔免去工作，是安怎？我因知影唔对啊，嘛真努力咧改啊，但你还是唔肯相信我，唔肯放我煞咧。秋美，你莫艰苦啦。大家只是咧观察，我相信只要你坚持落去，一定会当改变大家对你的看法。希望是安尼啊。喂，什么？好，我知影。什么代志？小玲甲小芬伫学校甲同学相拍，甲人拍着伤啊。老师怎么伫厝内待，等要见家长。咱随转去。你的册就水果啦，我已经打电话联络小玲的妈妈，应该要回来啊。多谢。老师，我是小玲的妈妈，这不是小芬的妈妈。孙太太，歹势，代志是安尼啦。恁小玲甲小芬吼，伫学校甲同学冤家。结果小玲甲同学车倒去，转害同学头壳受伤。即摆对方的家长真生气，就要求我一定来甲恁做家长的反映一下。老师，这个代志真失礼，麻烦你甲迄位同学的家长说，迄医药费阮会负担，小玲我会好好管教。这个代志无论如何是阮唔对，歹势啦。对啦，那安尼我先来等。啊，先行，歹势啦。过来。我平常是安怎教你的？伫学校，甲同学要相亲相爱，袂用的冤家，你现在搁将同学拍伤，你哪遮尔无听话？唔好好读册，唔好好甲同学斗阵，这样你细汉就咧欺负人，
恁的妈妈就失望的，知影无？妈妈现在啦，阿姨拢是我唔好。小芬，你莫搁讲啦，袂用的啦，我袂讲。只是因为我才甲同学玩家，同学讲妈妈是一个歹查某。妈妈，这同学都讲你是歹查某，你到底是唔是歹查某？你就听小芬的啊！你是好妈妈，唔是歹查某。小芬，妈妈虽然妈妈，你甲我讲啊，你真正是歹查某嘛？小芬，小芬。秋美，迄个看起来啦，伊即马需要人来安慰，去啦。小芬，乖，听妈妈讲。伊个同学讲了无唔对，妈妈确实是歹人。以前妈妈做过真侪唔对的代志，害到真侪人。同学讲的拢是假的吗？毋过迄拢是以前的代志啊。妈妈即马知影唔对啊，妈妈嘛真努力你改，以后我绝对袂搁去做害人的代志啊。你为什么要做歹代志害别人？你害我好同学们。小芬，每一个人拢会做唔对代志，妈妈嘛真后悔啊。毋过你也相信妈妈，以后妈妈一定会做一个好人，做一个好妈妈的。你莫去问我啦，我全部知影你是歹查某。小芬，妈妈毋是挑过要做唔对代志的，妈妈是因为。别再讲了啦，你是歹人，所以爸爸才无爱你，妈妈讨厌你，大家人拢话互你住伫咧遮，你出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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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芬，小芬，你出去啊！我根本就无资格做一个妈妈。是我害小芬，互伊的同学看袂起，一切拢是我的唔对。啊，毋过我已经悔改啊，是安怎恁阁要安尼对待我，安尼无了解我？感觉人踏差一脚步，都真是袂当回头。会的，既然我已经要悔改啊，毋管别人安怎讲我、误解我拢爱深深接受。其实明辉嘛算是真有诚意啊，虽然阮的婚礼无如期举行，啊，不过伊也是愿意伫若讲的反对之下娶我，表示真是足爱我的。面对这款的查某人，我有啥物好紧的？既然我有心要甲伊共我过一世人，就无应该为着一点小可代志，我伫遐使性地啊。阿弟，先你来遮讲。慢点，是对的，咱的代志，爱好讲啊，我已经了解你啊。你真正无在怪我。我想真久，其
其实迄天的代志嘛袂用完全怪你。如果你向出来做这个婚礼，你当然嘛要查清楚伊的来意，将来才袂有遗憾啊。阿婷，多谢你。阿婷，我是在想，咱的婚礼是袂当延期啊？咱的婚礼毋是延期啊，是安怎你要安尼讲？我所讲的婚礼延期，意思是讲，你是不是会当等我甲我阿公讲好了后，等伊了解你了后，咱才会结婚啊？你的心若是不肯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你的人，若是要，你是我一生的依靠。你是不是会当等我甲我阿公讲好了后，等伊了解你了后，咱才会结婚啊？阿婷，我知影是我对不起你，我嘛真正希望你会当谅解我。啊，不过我即马敢若一个阿公尔，遮尔侪年来，拢无一人伫我的身躯边，我无想要甲伊对立。而且结婚是一件大代志，我真正希望有亲人甲阮祝福。卡叔讲恁阿公永远也袂接受我，永远袂互咱两人祝福，娘娘是不是爱等你一世人？阿婷，我会想办法来化解阿公对秋美还佫有遗留恩怨，我嘛会互伊了解你是一个真贤惠的孙媳妇。阿婷，请你相信我。你讲有迄个疤啊，会用化解阿公心肝内怨。秋美甲恁爸爸之间的恩爱确实是事实，你哪佫甲放下落？阿婷，阿公对你的误会是一时的，我只甲伊好好讲，我相信伊一定会接受你。接受我？那你迄天伫婚礼迄阵，你甲伊讲的时阵，伊就会接受我啊。林辉，我无迄个5年、10年的佫等落去，你知无？你袂咧怪我，阿公突然间出现，我嘛料想袂到。其实，遐选咱两个之间的人，不是恁阿公，是你。你根本就无迄个心思放伫我的身上，所以你拄着一点点仔困难，就变成你甲婚礼延期的理由。阿婷，我并不是安尼，我是，你就是安尼。我即摆已经完全了解啊，你心肝根本就无我。你只是因为可怜我，想讲我踮你身躯边遮尔侪年，你歹势交付我，所以才要甲我结婚。林慧，你敢不知？你安尼同情我，比你当面记住来，佫互我佫较艰苦，你知无？阿婷，你听我讲好无？我无想要佫听，我已经听伤济啊。阿叔讲，你心肝对我若有一点点的关系，你都袂安尼伤害我。你走。我无想要搁看到你啊！你走！你走！喂，妈，秋美敢有倒来？无哦。较水若倒来，请伊给我一个电话好无？多谢妈妈。秋美也袂转去厝啊？规暝无伊的消息，我实在足烦恼伊的。秋玉，秋美有啥物互你好烦恼的？
这么多年来，伊毋是共阮过了真好。即马大家拢看伊袂起，伊心肝一定足痛苦的。我惊伊会想袂开啊。秋哥，你还阁有啥比你食的苦较多？其实，互伊食淡薄仔苦，安尼嘛好，互伊了解着讲，伊较早所作所为，敢若要大家带来灾难。讲实在，到即马为止，我还是毋敢相信伊真正悔改啊。文华，假如大家拢支持伊，我相信伊一定会慢慢仔改。尤其是你，我希望你当互伊信心，搁互伊一届机会，慢慢接受伊，好无？就别项代志我会用答应你，也毋过这件代志我袂答应。文华，你向我讲，我感觉伊。秋玉，假使敢若凭你的几句话，就我改变我对秋美的态度，互我袂记着伊较早的所作所为，我甲伊之间就袂行到今仔这种地步。秋玉，我知影，你真疼这个小妹，也毋过你敢有想过，魏小玲为着你家己，建立一个健康的家庭。我保证，我会做一个好爸爸，我会做一个好翁婿。咱两个结婚，好无？秋瑶，莫阁记住我，相信我，嫁予我好无？莫阁再讲啊！秋瑶，根本我等你这么多年。你也毋知影，我爱你的决心是无？我即马感觉心头真乱，我嘛毋知要安怎才好。文华，是嘞啊。老头家。食饭啊！你做你想食。老头家，你坐伫遮坐规个晡，啊，啥物物件拢也无食，我真烦恼你的身体。老头家，你是安怎啊？我已经想到一个对付单壁川的方法。老家，你讲你要对付单壁川，我阿准讲你上该挽回的人是秋美。无毋对，上该挽回的人是林秋美，无毋对。但是今仔已经落魄到这款地步。我搁再处理也无啥物意思。我即马唯一就是要抢夺单壁川，林秋美伊都无啥物头我看，伊会敢若亲像吃了东西的鸟啊，随在我处理啊！哎呦，即时甲打电话去日本。政府即时赶来台湾。老头家，你要我打电话去叫政府来台湾，我惊你安尼做，恐惊会。我叫你安怎做，你就安怎做。没有你。是，我随去联络。秋瑶啊。其实啊，你应该加为小玲设想，囡仔本来就应该有一个正常的家庭。我看你甲文华赶紧结婚啦。爸，你的意思我了解，也毋过我感觉小美即马真可怜，伊啥物拢无啊，上需要的就是亲人的支持。假使文华会当甲伊重新和好，我相信对秋美一定真有帮助。秋瑶。你嘛应该考虑到文华伊本身的感受，伊爱的人是你，
你硬要叫伊甲秋美做伙，伊本身嘛袂快乐啊。头家，有喙唔食好，老先生要找你。警察入来。是。免请，我已经去入来。阿俊啊，记倒去。爸，阿无，我来传水果。快点。哦，免遐尼苦涩，了解。陈主任。我是来甲你看看的。当年啊，昆山要甲你争取酒市企业的时阵，我曾经苦劝伊放弃，因为我甲家囝我知伊的性地，伊伤过朴素，难成大业。结果你胜出接管酒市企业，昆山对我10分的无谅解，阮爸囝就安尼产生真深的记忆。当时我做人讲我是大公无私，无去看唔到人。唉，想袂到我是做一个错误的决定，害昆山含混而死。我对开云山的亏欠，我一世人拢还袂清。高长，20多年前，我甲昆山迄场竞争，我承认，我用一寡手段，也不过，迄是不得已的。我并不是恶意要霸占酒市企业，我嘛不是存心要害昆山。高长，今仔日你若是爱我付出代价，做你对我一个人来，请你莫去牵拖任何其他人。你的心若是不肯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你的人。若是要走，目屎口干也无效。天若有情，天会留，只有将记忆挂伫阮心头。如今清醒才明了，体心的美丽。心若是不肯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你的人。若是要走，目屎口干也无效。天若有情，天会留，只有将记忆挂伫阮心头。如今清醒才明了，体心的美。